1月13日就是后礼拜六就要投票，即个礼拜六下拜日。三方总统候选人定赢拢咧拼上尾的价值9票机会。民进党的赖清德话国会爱过半，国民党的侯友宜讲爱互国民党完成政党轮替，也拿民众党的国民党是批评侯友宜的讲法是咧操作弃保。另外，以涉嫌反渗透法互人受压的民众党员马志伟，今日也互民众党取消党籍。前选战黄金周，民进党赖清德透早先到新北市实址，替家己党内立委有关城市，所来到新竹出席团结大会，强调总统副总统将要韩多路，不过国会才是严任，法讲国会爱超过一半。如果蓝白掌控国会，他们不会理性监督，他们只会背个扯后腿。我们走的是信赖台湾这一条路哦。赖清德行程加满，有4场大造势，积极寻求支持。12选前之夜，先到本命区台南购票，再来到故乡新北市直攻对手侯友宜的主场。国民党侯友宜黄金周车队锁定6都，车人为新北市出发。日本媒体 NHK 到场，关心两个当选要安怎增加代志关系。伊讲未来会成立印太远景办公室，强化代志关系。在安全的部分，我们一定会尽到台海安定、台湾安全、日本安心，大概变成在区域的稳定的力量。侯友宜嘛，学到对手郭文铁甲郭台铭是做过要员，呼应韩国瑜叫韩美团结，爱挺在野上强后空配，才会当完成政党轮替。民众党郭文铁车拉伫台中市的第2天车队游行，为大家镇南宫出发。对于侯友宜话造句，郭文铁不满，表示这种话就是伫操作弃保。不是啊，这个我跟你讲哦，这个人家说正直诚信，你的，我就觉得，你就是明明在操作弃保，还讲一大堆，不要口出恶言了，就这样。另外，有民众党背景的无党籍同市立委候选人马志伟涉犯反渗透法，互人收押。郭文铁表示，中央委员会无提名，发现伊甲中国关系真密切。民众党找人以违反相关廉政规范，裁决开除马志伟党籍。记者综合报道。